对微博自己想说的话，很感谢，然后也很喜欢，然后自己也是默默的支持了很多年。明星的粉丝啊，周杰伦啊，对啊，邓超啊。是什么原因使你成为了他的粉丝呢？就是喜欢吧，没什么原因。嗯，对。有没有因为就是追星做过什么疯狂的事可以分享？好像没做过什么疯狂的事，印象里好像没有。嗯。那可以现场表演一下，不好，没有什么经常吃咸了，刚才不想唱。好的，那就是周董为您就是成为艺人，然后带来过什么精神上的鼓舞或者什么？鼓舞嘛，没有，我很多很多这种有一些公开的演出机会啊，我都会唱他的歌，一个是比较熟，然后又很喜欢，也是一种。嗯，小时候的一种情节吧，对。那有什么想对他本人说的话？有空认识一下。好的，那因为马上就微博八周年了，可以分享一下跟微博有关的一个小趣事吗？跟微博有关的小趣事啊？对对对。跟微博有关的小趣事。以前我不会关手机的那叫什么通知啊，就是有消息有任何东西，有新粉丝有留言有私信都会通知你，以前我不会关这个东西，所以手机就总没电。就总有粉丝会留言，就是手机会它一直亮着嘛，它就总没电。好的，那因为马上也就8月28号了，今年七夕我应该在飞机上吧，应该是要工作的。对对对。有没有什么跟家里人想说的？七夕跟家里人说些什么？团圆吗？跟家里人说七夕快乐呗，然后好好过日子。